29号上午，大园区公所举办新书发表会，透过文字记录在地的有志之士们传承客家文化的努力。因为去年在一个偶然的机会看到别人的一本书，当时看看着就觉得想，哎，我是不是也可以出一本大园的客家的一些集锦的书？那每一个作者，他们不是虽然不是专业的作者，但是他们很尽心写他们在地的故事，把他们的一些自己的亲身、自己的所有的历程写在书里面，我觉得这是很珍贵的。本书以大园航空城客庄创意梦为名，邀请30位作者一同撰写。受邀担任本书编辑的大园区公所市导王玉文表示，在编辑过程中，从文字就能感受到浓浓的客家精神。我自己本身是闽南人，我对客家其实是蛮陌生的，但是在编辑这本书过程，我了解到客家之美，那我可以体会到客家的应景精神，还有大园区那客家子弟还有同仁他们非常的热心，还有这种勤奋，我可以感觉到原来客家它的传统美德就是在这里。现场也邀请了本书的共同作者们上台分享各自的故事，包括用客家话创作童话故事的作家张杰明和推动客语文化教育的西海国小校长蔡淑华都现身说法，提倡重视文化传承。因为客家有很多的一个很好概念，很好的传承，那我们就要，我们这一辈子人的话，我们就要想把它延续下去。小朋友喜欢读故事，那用故事的心态的话，他应该小朋友会更容易接受。我们西海国小推动客语呢，主要就是针对于文化跟语言的部分，因为我觉得一个语言，如果纯粹教语言，对孩子来讲，他没办法深化。尽管现代多数人强调放眼世界，但人也不能忘本，期盼透过这本书的分享，让更多人也一起来响应扎根本土文化。记者刘雨婷，桃园报道。